中式的，隔一段的它就有一个砖雕，这样看起来能隐隐约约看到里面的景色。我听到好大的水声。哦，他家的大门在这里。你看这一排这一条的一圈的围墙，这是中式的大门，两边都有大门吗？哦，它统一的，这里是一条大门，就像机关单位一样。这大门所有的门都关着，是不是不在家呀，主人？哎，你别说，这家里有条河在附近，确实整个景观很好哎，有山有水。去打听一下去啊，一般是找邻居打听。其实很多时候我没有拍出来，就找邻居打听的那个一个曲折的一个过程。其实有时候这种主人，豪宅的主人，很多时候是在外面干活呀，在外面打牌呀，或者有各种各样的事呀，你要去找去打听。不，如果是在家的话，基本上就大门开着的。啊，我看到那儿有个阿姨在干活，阿姨，给您打听一下啊，这户房子的主人在不在家？他自己没在家呀，那有人帮他管理房子吗？有人呐、啊，哪一户？掉一个什么灯笼啊？啊，他妈妈在家了。好，谢谢阿姨啊。去找一下去。掉了一个灯笼。这很好找。长桌子啊。20万呢、啊。那个神的嘛。神龛。神龛50万。哇、哦。就去长长见识。阿姨带我去找一下，看一下。就这栋房子啊。哎，好，我去问一下啊。他弟弟在家。谢谢，谢谢阿姨，谢谢啊。好，就这里了。您好。哎，叔叔您好，阿姨您好。大门是遥控的，你看阿姨钥匙一按，这门就打开了。您儿子平时不在家是吧，阿姨啊？我打开的。在桂林呢。小庄的。你看，它整个的这个门头啊，全是大理石的。这个房子真的很漂亮。进不去是吧，阿姨啊？您没钥匙是吧？哪里？这里能进去吗？里面没有钥匙。没有钥匙啊？他在这里管。哦，他在这里管是吧？嗯。哦，好，那个花园里面可以看一下吧。哪边都可以看吗？好，也是罗汉松，然后它是四条柱子的，大理石的柱子。哇，它连前面这些地方都是大理石。哦，这是后花园。你看这两个石头，这个造型很漂亮啊、哦！仔细看一下它的光泽度，非常就是玉化石了。我说您这两个石头很好看，阿姨。好看。这两个石头很好看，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六角凉亭，那里还有假山，真漂亮。还有，我看到了它好多鸭子呀，它这里做的那个鱼池嘛，这里好多围着一圈好多鸭子，要吃鱼了，要吃鱼了。这里全是鱼池，它养了鱼的，那里有蒸鸭泵，这个设计的真好。小桥流水，这个真漂亮，阿姨。嗯，沿着这里全是的。我再看看那个假山去，看一下啊，这个假山，它两边应该是通的，就是这边这个水和这个水。这个假山做的也很大气，你看一直就流水下来。建这房子肯定花了不少钱的，特别漂亮。我也不晓得。也不晓得啊，谢谢啊。我80多岁了，我奶奶管这个。啊，您80多岁了？84了。那身体蛮好，身体蛮好。刚刚阿姨在打牌，我把阿姨叫过来的。80多岁了，耳聪目明。阿姨，我看阿姨打牌，那个很利索的出牌，因为那个牌我看得懂，就是我们这边的扑克牌。你小儿子什么时候回来呀，阿姨？
什么时候回来？对呀、啊，我想到里面看看。你小儿子什么时候回来？我不要啊，拿起俺家出去走几天。哦，他要好前天出去的。前天出去的。嗯。哦，这么好的房子，想长长见识。嗯，看这个时候看还不看再看下。好，您试一下啊，因为用这种玉石就做这种的，用这种大理石做这种门庭和柱子的非常少，因为它贵呀。门钉、门环全是中式的。哎呀，开开了，谢谢阿姨啊。哇，它这也是大理石的迎客松，这个屏风就影壁墙啊，这些也都是大理石的，好贵的这种。您儿子是做这些的吗？不是，他不是做这些的。哇，他家里用了好多好多这样子的，很阔气，很阔气。然后左右两边都可以下到庭院去，我们到庭院里来看一下。我听到有水声在背后，在背后。先看一下啊，它是1、2、3、4、4层的大德堂，四层的，哇，全是大理石的，它的护栏全是大理石，真漂亮。然后中式的就四水归堂，中间带有这个鱼，年年有余。还有你看这个背面，就是影壁墙的背面，这个景观很好看，这里很好看，它就一直在这个土水呀、啊。哦，还养了有鱼，这个已经长了那个青苔出来了。你看它这里可以到花园去的。哇，那个花园更大啊，两边种的有鱼啊。哦，那个花园更大呀，阿姨呀、啊。哎，能去看一下吗？进去看看。好，谢谢。进去的。哦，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哇，它这个花园更大，就是进大门的位置，右手边转进来。哇，进来看一下啊。我发现阿姨的儿子就是这个主人比较喜欢各种玉石，像他这些。刚刚那里有两块这种，我认为这种石头是非常贵的。你看，它完全已经做成了，就已经变成了玉石了。它的质感也好，样子也好，都漂亮。然后这里才是真正的是小桥流水了啊！这是花园、凉亭，那边也有，这边也有，但是景观又各不相同，真漂亮。汉白玉的栏杆，每一处景观都好看。嗯，还有篮球架。那这里养的有鱼吧，阿姨？不对，养的鱼。哦，我看到有拔草嘛啊。嗯。啊，你看它这个凉亭做的多有味道，然后它还可以伸出来，你直接可以到水上来的，就那种感觉。嗯。啊，快出来，快出来！那么好的地方。过来，走那边过来。走那边过来，对。真漂亮。我发现他那个地方公园里面还装了音响的，你看，哦，它两边对称的，那边又可以去那边的花园，右边的花园，这边是左边的花园，这里是茶室，我看见他有电梯，但是他们不在家，阿姨没有这里的钥匙。你看这个庭院多漂亮。这边呢就是到左边的花园的，谢谢阿姨，打扰你了啊，感谢。